有早餐饼干、牛奶，还有 orange juice， 还有茶，还有面包，跟火腿、鸡蛋，还有酱料。这里就是南山有的坐缆车的地方，叫南山。来到了，更加的来到了这个首尔塔的门口，然后在等买票。上面就是首尔塔了，超美！韩国的那个高楼大厦，现在坐缆车，看到下面吗？这就是首尔塔的爱情锁，满满的爱情锁。超多的，你看。哇，超多，傻眼。还有卖爱情锁，臭不要脸的。我推送还是没写。Song Tower， 首塔，首尔塔，哇，到了，首尔之塔，超美。来到了首尔塔最高处，超大的，好辽阔。看完整个首尔，好了，热清汤的，还有泡菜汤跟盐烤青鱼，就是这家韩国餐一起办。它的食物也不错，很香，很好吃。食物好多啊，很好吃，超棒的。天哪，太酷了吧！这个 SM Top 的经纪公司的，哇哦，好大。Top and Store。哟，这就是 SM Top 的博物馆啦，参观完毕。超美的。下一站是这个图书馆，这是图书馆哎，它是很像看得到外面，有点好大哦，星空博物馆哎。我的街道。
在等，但是在等的戏。这个全部是 LEGO 这样拼出来的，拼出来的嘞！看，是什么来的？好像一个城堡这样，然后里面有很多他的军队。你看，帅哦，帅吗？对，有韩国啤酒 cheese， 耶，还有韩国炸鸡。哎，我们来一个，我们来，我们来，最后一个 ，yes， 耶，最后一个，为什么我要吃它？